请起立。耶和华对摩西讲：“你要对以色列人的长老中，为我调集70人，就是你所认捌做百姓的长老甲官长的，带因到会幕，互因甲你一同徛伫遐。我要伫遐降临，甲你讲话。”甲讲，互你的神分互因，咱做伙领受主所赏赐新的诫命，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意听主你的上帝。这个诫是大个，也是头一个；第二个也相亲像，是讲你着请厝边亲像家己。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。我用新的诫命予恁，就是恁着相听，亲像我捌听恁，恁也着安尼相听。恁若相听，这人要对安尼知，恁是我的学生。咱三甲祈祷。我们的阿爸父，我们聚集再一次来敬拜你。我们愿意再一次来对你寻求真理，因为我们都是虚假的。我们愿意再一次来寻求你的气力、能力，因为我们是软弱的。我们愿意再一次来寻求您的智慧，因为我们是愚妄的。求你运行在我们当中，帮助我们看出你的真理、你的能力、你的智慧。奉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请坐，请弟兄姐妹一起跟天使客造班来吟唱赞美天父的诗歌，来背诵圣经的金句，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生命的粮。这一群孩子是我们的，他们是我们的天使，我们给他们一个掌声好不好？啊！
你是神所爱孩子。上帝的话成为我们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生命的粮。今天的圣经记载在《使徒行传》第6章第1节到第7节。《使徒行传》第6章第1节到第7节，我用2010年版和合本修订版来念，请弟兄姐妹仔细来听。那些日子，门徒增多，有说希腊话的犹太人向希伯来人发怨言，因为在日常的供给上忽略了他们的寡妇。12使徒叫众门徒来说：“我们撇下上帝的道去管理饭食是不合宜的。所以弟兄们，当从你们中间选出7个有好名声、满有圣灵和智慧，我们派他们管理这事。至于我们要专注于祈祷和传道的侍奉。”这话使全会众都喜悦，就拣选了司提反。他是一个满有信心和圣灵的人。他们又拣选了腓利、伯罗哥罗、尼加挪、提门、巴米拿，并皈依犹太教的安提阿人尼哥拉，叫他们站在使徒面前。使徒祷告后，就为他们按手。神的道兴旺起来，在耶路撒冷门徒数目增加的很多，
也有许多祭司听从信了这道。让我们跟妇女团契一起来唱出亲爱的天父，因为他是我们的保护与安慰。我们也来学习背诵金句。背诵之前，我们先来朗读。我们先用台语：以数万有才调，通做新的约的册用，毋是用文字写的，是圣神的约。文字互人死，毋过圣神互人活。我们再念一次台语。以数万有的材料，通做新的约的册用，毋是文字写的，是圣神的约。文字互人死，毋过圣神互人活。华语，他叫我们能承担这新约的职事，不是凭着字句，乃是凭着圣灵，因为那字句是叫人死。圣灵是叫人活。再一次，他叫我们能承担这新约的职事，不是凭着字句，乃是凭着圣灵，因为那字句是叫人死，圣灵是叫人活。
这时候，我们一起跟圣歌队来用生命的粮食来吃、来喝耶稣的身体和宝血，成为我们每一天愿意勇敢侍奉主的动力。
正道王牧师今日所要讲的是选执事甲用意。王牧师，请。主耶稣为你为我死了，我们能够为他做什么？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父上帝，愿你的神这个时甲阮三甲同在。天父上帝，愿你的灵这时刻与我们同在。因为阮的人生若无你，阮就袂当创什么。因为我们的人生若没有灵，我们就不能做什么。愿你充满这个圣殿，愿你充满这个圣殿，互阮的人生真正有你同在，使我们的人生有你同在。阮的人生才找到阮生命的价值甲意义。我们的人生找到我们生命的价值跟意义。阮安尼祈祷，我们这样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阿门。摩西是历史上一个真要紧改变历史的人物，摩西在历史上是一个非常重要改变历史的人物。但是摩西伫真要紧的时刻发出一个声，但是摩西在他很重要的时刻发出一个声音：上帝赐福咱的族群，上帝赐福给我们这个族群，咱的人数直直加添，我们的人数不断的增加。总是伫申命记第1章12节安尼讲，总是他在申命记第1章第11节这样说：恁的麻烦，你们的麻烦甲管理恁的重担，跟管理你们的重担，而且伫恁中间互相的告诉，在你们当中互相的控诉。我家己一个人太讨担会起啊！我一个人怎么承担得起？恁的麻烦，你们的麻烦，管理恁的代志，管理你们的事情，恁互相搁冤来冤去你，们互相吵架，安怎讲都讲袂听。怎么说都说不听我。一个人日时眠时12骹手嘛无法度通我用，一个人日夜去忙也都忙不完，所以就伫恁的中间所以要在你们中间选出一寡互阮会当信任的人，选出一个我们可以信任的人，逐个人拢熟悉的人，大家都互相认识的人，来互相担待这个责任。来互相担待这个责任。咱伫咧选长老的时，我们在选长老的时候，嘛伫咧讲到阿伦互你怎样伫咧举摩西祈祷的手，也在讲到亚伦跟户尔怎么举起摩西双手的事。因为众人的代志，因为众人的事情毋是一个人会当处理。不是一个人可以处理，这是长老教会绝对无行对单一领导的原因。这是长老教会没有走向单一领导的原因。但是当咱个人徛伫咱的立场，定定伫咧看群体时，但是当我们站在个人的时候，看群体的时候，认为群体内面的问题太复杂。各位在群体里面的事情太复杂了。你若无伫核心的内面，你永远看袂到内面是什么。如果你不在核心的当中，你永远看不到核心里面的所以问题是你若什么。伫群体的内面，所以你如果在群体里面，你若爱群体好，你要群体好，请你毋通家己一个徛伫远远的所在，伫咧讲内面的代志你。不要自己一个人远远站在外面来讲里面的事情，因为内面太侪大大小小复杂的事因，为里面有太多大大小小复杂的事情。那会当的时，慢慢用先用顺服入来，若可以的话，慢慢的先用顺服进来，然后入来到伫内面，你有机会看用较悬的目睭，伫咧看群体大大小小的代志。来到里面的时候，你可以用更高的程度的眼光来看群体的事情。所以，伫群体若爱群体好，若要群体好，毋是干那我怎样看，不是我怎么样看，毋是我怎样感觉，不是我怎样感觉，是爱努力徛伫群体、捌群体的代志了后，用群体的利益来看。而是要站在群众了解群众的问题之后来看这件事摩情。西讲众人的代志担太重，摩西说众人的事情重担太重了，我家己一个太讨有法度通担当啊。我一个人怎么能够独自承担呢？对恁中间选出一寡人来，从你们当中选出一些人来，这个是旧约。这是旧约。即马咱进入到伫新约，现在我们进入到新约，新约伫初期的教会，新约在初期的教会我若面对同款的代也面对志。同样的问题，教会内面人数直直加添，教会里面的人数不断的增加，问题足侪。问题非常多。这个才咧讲到讲希利尼话的犹太人，这里说到讲希利尼话的人，以及讲希伯来本土话的犹太人以。及说希伯来话本土化的犹太人，希利尼话就是受希利尼希腊文化、希腊文化影响遐的犹太人。
希利尼他们说的就是受到希腊文化影响的犹太人，也佫有一群犹太人是也佫固守伫本土。还有一群犹太人，他们固守在本土。安尼，你有想到咱中间的代志无？那你有想到我们当中的事情吗？咱中间有太侪人受大中国文化的普通话影响。我们当中有许多人受到中国大文化、普通话的影响。然后，咱的子孙侪人讲听无台湾话。我们有许多的子孙听不懂台湾话。但是咱佫是台湾人。但是我们又是台湾人。台湾人听无台湾话。台湾人听不懂台湾话。你知影讲，咱有一寡人煞毋知变做啥物人？台湾人听无伊家己的台湾话。我们当中有一些人不晓得变成什么样的人，因为台湾人听不懂台湾的话。但是咱佫有一寡50岁、70岁、90岁的人，伊袂晓讲华语。但是我们当中又有一群50、70、90的人，他们不会讲华语。边仔是台湾人，一样是台湾人，但是有两种的文化伫遐。但是有2种的文化在这里。咱甲当初新约初期的教会拢共款。我们跟当初新约教会初期的教会都是一样的。当这两群人夹斗阵的时候，太侪问题伫遐。当这2群人集合在一起的时候，有太多的问题在这当中。开始伫遐有人拗念。他们在当中有非常多人在埋怨。甲恁斗阵真无意思。跟你在一起很没有意思。因为阮这对迄个罗马帝国属下来倒来到伫本族的这个人，恁伫聚会中间对阮真侪忽略。我们从罗马回到这边来的，你们对我们很多在聚会当中有很多的忽略。所以迄个时，这个使徒开始讲。所以当时的使徒开始讲。那要安怎？该怎么办？这已经造成初期教会一个真大的问题。这已经造成初期教会很大的一个问题。因为伫你的人生嘛有真侪问题。各位，在你的人生当中有很多的问题。但是我要跟你讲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那精彩的人生，精彩的人生，伊背后拢有足侪问题。它背后有很多的问题。精彩的故事，精彩的故事后边拢有真侪血泪的苦痛。在它的背后有很多血泪的痛苦。问题有可能把一个人拍倒落去，有可能把一个人打倒，但是足侪问题直直来，但是很多的问题接着而来，有人直直赢过遐个问题，有人不断的赢过这些问题，遐个问题变做伊的经历，这些问题成为他的经历，遐个问题变做丰富伊的人生，这些问题成为丰富他的人生。所以你是一个要互问题拍倒落去的人，所以你是要成为一个被问题打倒的人，还是要借用这个问题来丰富你的人生的人？或是要借由这些问题来丰富你的人生？你为做一个基督徒是爱倒一项？做一个基督徒是要哪一项？我望做一个基督徒，凡事斗来，上帝应允，所有的问题要变做你的祝福。我希望每一个基督徒凡事都能够慢慢来，每一件事情都可以成为上帝对你的祝福。所以，当你伫问题中间，唔通拗念。所以，当你在问题当中，不要一直碎碎念。伫问题中间，你祈祷上帝。在问题的当中，你祷告上帝。出现问题了。出现问题了。要安怎？该怎么办？问题唔是伫问题是什么？问题不是问题是什么？问题是咱有法度通集一群人，大家人来三甲讨论，来克服这个问题啊无？问题是我们有没有办法集合一群人一起来讨论克服这个问题 ？Program 就是。问题，更较要紧的是 problem solving。更重要的是问题如何解决。咱今仔日要面对选举。今天我们要面对选举。今仔日咱嘛伫家庭的内面的生活。今天我们也在家庭当中生活。家庭内面嘛有足侪问题。家庭里面也有很多的问题。夫妇嘛有足侪问题。夫妇也有很多的问题。那敢若直直咧讲咱有偌侪问题，这个婚姻就破去了。如果一直在讲我们有很多的问题，这个婚姻就破碎了。那直直咧讲咱的家庭有偌侪问题，这个家庭就充满哀怨。如果一直在讲我们这个家庭有多少的问题，这个家庭就充满了哀怨。咱逐礼拜拜五教会有一个亲密团契。我们教会每个礼拜五晚上有一个亲密团契。拢伫咧教人安怎伫翁某甲家庭的中间有问题。都在教导大家如何在夫妻跟家庭当中有问题。问题唔免惊，问题不用害怕。咱坐落来，我们坐下来，咱坐落来好好讨论。我们坐下来好好讨论。咱坐落来好好协商。我们坐下来好好的协商。咱找到一条路。我们找出一条路。但迄条路咱找到的是，迄个问题变成咱的祝福。当我们找出那个问题的时候，解决的问题的时候，那成为我们的祝福。所以唔通干那讲问题。所以不要只有讲问题。唔通干那伫咧看问题是什么？不要只有在看问题是什么。当你甲人伫咧互动的时，真注意，你是伫咧讲问题，还是伫咧讨论问题解决？当你跟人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要注意，你是在跟人讨论问题，还是在讨论问题怎么解决？使徒伫问题中间安尼讲。使徒在问题当中如此讲。
爱阮放落传讲上帝信息的工，要我们放下传讲上帝的工吗？去办理遐假事是不应该的。去办理那些善事是不应该的。主内的朋友啊，主内的弟兄姐妹爱们，对恁的中间选出7个有名声的，要从你们当中选出7位有名声互的，圣神充满的，让圣灵充满的，够有智慧的，又有智慧的，互因来负责这的事务。让他们来负责这些事务。轮到阮，至于我们，我们专心伫祈祷甲传福音的事我们。要专心于祷告和传道的任务。因为使徒伫问题中间开始提出一寡策略，各位使徒在这些问题当中开始找出策略，这个策略若有效，这些策略若有效，问题解决；问题就解决。这个策略若有效，这些策略若有效，会团结更较侪人，可以更较有团结更认同感。多的人，有更多的认同感。所以问题毋是伫什么问题，所以问题不在于它是什么问题，问题在伫咱有能力去克服这个问题啊无？问题在于我们有没有能力去克服它、解决它。所以把这个原则带转去领导，所以把这个原则带回去你的家庭，把这个问题带转去伫你的人生的事务的中间，把这个问题带回去你的人生事务当中，毋免惊问题，不用害怕问题。通过问题，上帝咧祝福你。通过问题，上帝要祝福你。通过问题，上帝咧扩展你人生的经历。通过这个问题，上帝在开拓你人生的境界。永福教会是一个惊问题的教会，还是一个当克服问题的教会？永福教会是一个害怕问题或是能够克服问题的教会。这在伫这的长老，这个在于这些的长老们。2礼拜前，咱选出一寡长老。2个礼拜前，我们选出一些长老。所以这的长老会当带咱三角来想问题，想要安怎克服问题的策略啊无？所以这些长老可以带着我们，可以一起来想如何解决这些问题的策略吗？今日咱要选执事，今天我们要选执事。执事的功用伫倒位？执事的功能在哪里？帮忙教会处理侪事务，帮忙教会处理做多的事务，去办理假实，去办理善事，去办理救助，去办理救济，去办理这的探访，办理探访，去办理真侪这的会友的中间有真侪需要，爱有人伫第一线去处理。去办理教会许多当中的许多事情。教会有很多的事务需要有人这个第一线去做。社会，咱教会要对社会传福音。这个教会要对社会来传福音。什么人要去传？谁要去传？圣经读的祈祷了，代志就煞。圣经读一读，祷告后就结束了。然后啥人要去为主传福音，有社会需要？谁要去为主传福音给社会需要的人？我想这个就是一个连接，执事就是迄个第一线，执事就是第一线，去办理所有这事务的人，去办理所有事务的人。长老中间有分真侪无同款的事工组，长老当中有很多的事工组，一个长老都要带归来执事，然后去执行伊迄个方面的事务。一个长老要带许多的执事去执行他那方面的事务，然后互人会当一间教会，也阁有人会当专心传福音、专心祈祷。让一间教会还有许多人可以专心的祷告跟专心的传福音。牧师娘常常咧对我讲这样代志，牧师娘常常对牧师讲一句话，嘛常常对阮的囝讲这样事。也对他的孩子说一件事情：恁爸爸实在一世人拢咧读册，你爸爸一辈子都在读书，我有咧努力。牧师有在努力。我无真聪明，但是我真认真。牧师没有很聪明，但是很认真。我真正伫咧努力替众人读册。牧师非常的认真替众人在读书。我做一个牧师，我有责任替恁读册，然后在主日分享我所领受的。牧师有责任替我们祷告，替我们读书，然后在这边分享他所读的。一个教会到底有人替咱读册灵修啊无？一个教会到底有没有人替我们祷告、替我们读书跟灵修？长老嘛要替众人读册，长老也要替众人来读书。在你的领域内面，直直去吸收新的物件，带这个教会，带这个执事，带几个教会，直直向上帝的国直直迈进。在你的领域里面，你要不断的进修，带领你这一组的人不断的向上帝国来迈进。我做牧师，我真惊这样事。我做牧师非常害怕一件事情，一寡无咧读册的信徒，很多不读书的信徒，一寡无尽责任的执事，一些没有尽责任的执伫事，个人的角度，直咧猜测教会。不断从他个人的角度在猜测教会，用基本的信仰、主日学的信仰，直直无读册、无灵修，然后直点啊用伊的程度，直咧讲教会安怎，教会安怎。不断的用他在过去在主日学校
的所学到的，用他的角度，用他的眼光来看教会的问题是什么，不断的在那边批判。怎啊？甲头前伫咧带咱的奔跑的人，怎啊直揪，揪到互伊毋知要安怎走？把将在前面奔跑带领的人不断的往后拉。咱的教会是一个什么款的教会？我们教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教会？咱的教会的确要有人替咱祈祷。我们的教会的确一定要有人替我们来祷告，要互相祈祷，要互相祷告。咱的教会一定要有人，大家人来拢来灵修读圣经。我们教会一定要有很多人一起灵修，一起读圣经。有人嘛，直直咧评圣经，讲牧师圣经是安尼写，安尼写，安尼写。也有很多人不断的读圣经，跟牧师讲说圣经这么写，这么写。但是唔通袂记这样事。但是不要忘记一件事情。今仔日咱的金句。今天我们的金句，圣经的白纸黑字是安尼写，无唔对。圣经白纸黑字这样写是没有错。但是是安怎一本圣经会变做几千个教派？原因伫倒位？但是为什么一本圣经会变成有几千个教派？是什么原因？唔是白纸黑字怎样写？不是白纸黑字怎么写？唔是你背偌侪圣经节？不是你背多少的圣经节？唔是你怎样摕这个圣经节来对牧师挑战什么？不是你不断的拿这本圣经来对牧师挑战什么？一个圣经白纸黑字会当变做几千个教派。一本圣经白纸黑字可以变成几千个教派。完全在于怎样解说。完全在于如何的去解释。怎样解说变做比白纸黑字较要紧？如何解释变成比白纸黑字怎么写更重要？咱真侪时阵对咱身边的人有真大的无谅解。我们常常对我们身边的人有很多的不谅解。啊，边啊一句话，这句都你讲的啊。一样是一句话，这句话是你讲的。是我伫你的头前听到的啊。是我在你前面听到的。但是他会讲我甲你误解。为何说我误解你了？有影，真正后来咱甲人误解啦。后来真的我们误解人家了。因为讲的人的心意，甲咱所领受的不同款。因为讲的人的心意跟我们领受的人不一样。所以唔是白纸黑字怎样。所以不是白纸黑字怎样。是怎样解说？你的解说对啊唔对？而是你怎么解释？你的解释是对的吗？唔是讲你目睭看到，然后你亲耳孔听到就怎样？不是你的眼睛所看，耳朵所听的就是怎么样？是你领受到的，甲伊真正讲的人、做的人的心意一致吗？迄个一致吗？而是你所听到的跟讲的人心意是否有一致？我做牧师的人，一世人研究信仰、研究神学，就是咧研究怎样正确理解上帝的心意。牧师一辈子在研读圣经，就是要如何正确的解释上帝的话语。所以，若有无共款，请来约牧师啉茶、食咖啡。如果有不一样的话，请来跟牧师约喝茶、泡咖啡。注意先去听讲，牧师你研究一世人。到底你是安怎会安尼想？先听听看牧师研究了一辈子圣经到底是如何讲的。唔通随便批判。不要随便批判。咱互相伫这个中间，伫咧互基督的身躯伫咧成长。我们在这里不断的让基督的身体在这里慢慢的成长。你会当看到这早期的教会面对人数的加添，然后因有一寡策略出来。你可以看到这些早期的教会，他们人数不断的增加，他们有些策略出来。问题咱唔免惊。问题我们不用害怕。把这个原则带回你的厝。把这个原则带回去你的家里。这变做你一世人伫咧处理问题的态度。成为你这辈子处理问题的态度。你若学到这个方法论，如果你学会这个方法论，你的人格绝对会提升。你的人格一定会提升。你成做一个有信心的人，不是惊吓的人。成为一个有信心的人，而不是惶恐的人。然后因就开始选出中间有一个叫做司提反。然后他们就后来选出一个他们当中的人叫司提反。迄日选出7个执事来。那天选出7位执事。执事讲叫做助手。执事叫做助手。啥人的助手？谁的助手？执事是长老的助手。执事是长老的助手。执事是长老甲牧师的助手。执事是长老和牧师的助手。长老啥人的助？长老是谁的助手？顶礼拜咱选举讲，长老嘛是咧协助牧师。我们上个礼拜选举说，长老也是在协助牧师。但是注意一项哦。但是要注意一件事情。第位长老即马选掉，伊协助牧师。现在我选上了，在协助牧师。啊，伊都拢听我的话吗？我都要听他的话吗？当然不是。这个教会上袂听我的话，中间的几个人。这个教会上袂听我的话是牧师娘，是阮老师，
阁是智慧长老中间的一个。我做长老，毋是讲这个长老拢爱听我的话，毋是。牧师不是说所有的长老都要听他的话。长老教会有一个真好的制度。长老教会有一个很好的制度。牧师，你毋是上大哦。牧师，你不是最大的。牧师，你要做什么代志，拢爱伫小会开会通过。牧师，你要做所有的事情，都要在小会里面开会通过。所以，拢伫开会中间决定所有的代志。所以，都在开会的当中决定所有的事情。牧师一个人都爱去。甲8个长老点头，去甲因协调逐个人的想法。没有点头啦，牧师要去跟所有的长老们互相的协调。你逐个人拢是每一个人拢是一支葱，然后我都爱甲因直协调。每一个人拢是一支葱啊，牧师都要去跟他们协调。所以常常拢爱协调甲目屎流目屎滴哈。我没有看到。然后要安怎样带群体伫遮向前慢慢去行？牧师都协调的，然后里面流眼泪、流血这样子。所以你来当常常听到牧师讲这个流着眼泪带着微笑，有无？你常常可以听到牧师说流着眼泪带着微笑。伊常常伫私下甲我提醒足侪代志。好，不用翻的，大家都听得懂。牧师娘伫私下嘛，真侪时阵甲我提醒真侪代志。牧师娘在私底下也常常都提醒牧师很多事情。有一寡长老伫私下直直甲我提醒一寡代志。有很多的长老会在私底下提醒牧师很多事情。这提醒直直丰富我的人生。这些提醒不断的丰富牧师的人生。所以长老教会一个制度是协调。所以长老教会有一个制度叫做协调。开会。开会。开会了，逐个人照安尼去行。开会之后，大家照着这个决议来做。不是恁逐个人拢听牧师的。不是你们每一个人都要听牧师的。是牧师要主持会议，伫会议中来决定。而是牧师要主持会议，在会议当中决定。咱搁把这个制度带回去家庭。我们要把这个制度带回去家庭。不是家庭内面大人拢听翁的。不是每一件事情在家庭里面都听丈夫的。嘛不是家庭内面大细项拢是太太当啊伫咧发号施令。也不是在家里每一件事情都由太太来发号施令。父母带囡仔开始讨论，爸爸妈妈带着孩子们一起来讨论。讨论了，大家人照安尼分配工作。讨论之后，我们大家按着这个来分配工作。这是长老教会送予这个世界上水的制度。这个是长老教会送给这世上最好的一个制度。咱甲早前迄个长老教会创设者迄个大师拍一个报告来，我们把早期创造这个制度。会议制度比什么更加要紧？会议制度比什么都还重要。那咱今仔日伫咧学这个。今天我们在学这个。请。当你若也未到遐，干那较侪时间谦卑去听无共款的声，你若较侪时间去听，对你有帮助。如果你还没有到那里，请你谦卑的去听各种的声音，去学习。司提反，到即个为止，7个执事的中间，咱干那会记的一个司提反。到现在7个执事当中，我们只记着这个司提反。但是司提反的性命佫活上短。但是司提反他的生命是活最短的。耶稣对世界影响遐尼大，对世界影响这么大。请问活到几岁？请问他活到几岁？33。33岁。所以人活到33会当震动全世界的价值。所以他活到33岁可以震撼整个世界的价值。请问你活到80岁，唔知你为着世界做什么？不晓得你活到80岁，你为了世界做了什么？我活到61岁，到底我为着这个社会留落什么？牧师活到61岁，他为这个世界留下什么？我还剩4年久的牧职。牧师剩下4年的牧会生涯。有人直直讲，牧师你莫讲这个代志，足感伤。有人不断的跟牧师讲说，你不要讲这件事情，非常感伤。但是我这样代志，我是对耶稣学。但是牧师是跟耶稣学。因为耶稣伫个生涯中间直直讲，伊的时无久。耶稣不断在他的生涯当中不断的讲，他的时间不久了。然后直直行对耶路撒冷讲，我会死伫遐。不断的走向耶路撒冷，说我会死在那里。伊所有物件是对于死遐开始往后推，到底我会当创啥？他所有事情是从死那边往后推。因为我佫食无久啦。因为我在吃没有多久了。因为我佫伫恁的中间无久啦。因为我在你们当中不久了。到底咱会当带这个教会头前行偌大步，我唔知。到底我们可以带着这个教会往前走多大步？牧师不知道。我只有讲，主啊，我伫遮，请互我一寡会当同心的中职，大家人到店来。跟上帝说，请你给我一些同工，可以跟我同心在这边工作。司提反做真水的工。司提反做很漂亮的工作，很好的工作。但是后来用石头钉死。但是后来他被人用石头砸死。
伊要死前为主做一篇真水真水死亡前的临终以前的传道，太水。司提反在他过世之前，为上帝做了一件非常大的一个见证。一个真要紧的人，但是有人真反对，无爱伊徛伫遐。一个非常重要的人，但是有人反对，不要他站在那里。有人要互伊死，有人要让他死。最后伊真正死了。最后他真的死了。耶稣这么要紧的上帝的囝，耶稣这么重要，上帝的儿子，人嘛爱伊死，人也要他死。伊真正嘛死了。他也真的死了。但是因的影响力继续留伫遐。但是他的影响力继续留在那里。各位。伫永福教会伫向前行的这条路，在永福教会不断向前走的这条路，到底你徛伫倒一边？到底你站在哪一边？你会当徛伫三甲同工这边，你可以站在同工这一边，还是直直徛伫反对的角度那边？或是一直站在反对角度的那边？基督的教会要直直向前。基督教会要不断的往前。基督的教会不是直直徛伫基要的立场。基督教会不是一直站在基要的立场，这是奥妙的上帝在奥妙的世间的中间。这是奥秘的上帝在这个奥妙的世界当中。咱要勇敢带咱的会友，带咱家己直直往上深的所在直直行落去。我们要不断的带着我们的会友往那最深的地方去。现在咱一面直咧讲爱行到上深的水的中间，但是咱一面咱拢徛伫基要的立场直咧讲道理。为什么我们不断说我们要往最深的地方去，却一直站在基要的立场？科学家拢一个探讨未知。科学家都在探索未知，因为未知迄个是更较奥妙的真理。因为未知是更奥妙的真理。所以白纸黑字，所以白纸黑字，唔通干那掠迄个来满足。不要只有拿那个来作为满足。爱直直去努力，讲这个白纸黑字到底偌侪不同款的观点，你爱去学迄个，你才会成长。而是要讲说这个白纸黑字到底有多少的观点，你要去学习，最你才能够成长。做执事跟长老的。咱嘛唔免去，咱咧讲讨好，大家安怎讲哈？讨好，啊唔是巴结，讨好是Paul，OK。咱做牧师、长老甲执事的，唔免直直去看众人的面色。我们做牧师、长老、执事的，不用一定去看别人的脸色。唔是干那要所有的人拢来欢喜来，要让所有人都喜欢跟你拍拍手。注意，咱是要看咱安尼做有互上帝的神欢喜啊无？注意，我们要这样看，我们所做的事情是否让上帝欢喜？真侪时阵，咱咧做人无欢喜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做的事情人不高兴，人不谅解，人不谅解。但这样事爱做也唔免做。但是这件事情要不要做？这个若是上帝爱咱做，若是耶稣基督伫咧做。你搁较安怎人无欢喜，你嘛都要照安尼去做。如果这件事情是上帝耶稣所要做的事情，人再怎么不喜欢，你还是要去做。司提反搁继续行伊见证的路。司提反继续走他见证的道路。伊互人处死了。他让人给处死了。但是伊今仔日得到咱的敬爱。但是今天他得到我们的敬爱。今仔日永福教会要选的长老甲执事，应该是属于这款的。今天长老永福教会所选的长老执事，应该要属于这一类。因为咱需要带咱的教会伫社会中间勇敢直直向前行。因为我们要带领我们的教会在社会当中不断的勇敢的往前走。OK， 问题真多，问题很多。但是这些人做一个决定。但是这些人做了一个决定。因选出7个执事来。他们选出7位执事。这7个执事会当有更较多人来参与这个事奉。这个7位执事可以让更多的人来参与这个事奉。这执事团产生了，会当有混乱变做更较多的特殊。执事选出来之后呢，可以让混乱变成秩序。让真侪复杂的问题变做简单化。让复杂的问题变成简单化。让有限的资源有效来分配。让有限的资源做更好的分配。让送向艰苦的人的需要当得到补足。让贫苦需要的部分得到补足。带所有的人伫咧学习，伫咧过一个听的家庭的生活。带所有人来过爱的生活、家庭的生活。大家人伫咧学习什么叫做团契。每一个人在学习什么叫团契。伊讲你啊，这个团契的生活到底咱要按怎样互相来补足、互补照顾？团契的生活，我们要互相如何来补足，互相的来照顾。这群人无互问题拍倒落去。这群人没有被问题打倒。因乃是通过迄个问题产生了，因去想到一个好的对策。他们乃是通过这些问题去想到好的对策。迄个好的对策
产生了，互更较侪人三甲来解决这个问题。那个对策产生之后，让更多的人来解决这些问题。这个问题后来变做众人的见证。这些问题后来成为众人的见证。当时的教会通过安尼，教会更较兴旺。当时的教会通过这个更加的兴旺。今仔日咱面对选举，咱毋望通过众人，互咱对的人。今天我们希望通过这个选举，让对的人。对的人才会当做对的代志，对的人才能够做对的事。然后这些人教会伫长老的领导的下面，大家人的分工和合作。这些只是在长老带领之下分工合作。然后咱的教会直直向前行。然后我们的教会不断的往前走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简单的讲这个图，咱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简单的来讲。但伫这个遮中迄个中正边的所在，遐有一个小会。在这个图里面，我们看到有一个小会。小会就是由牧师甲长老个性的会。小会本身是由牧师跟长老所组成的一个。所以小会主要伫咧做会议甲决策。小会在做决议跟决策。所以咱的教会愿请恁替教会祈祷，互牧师甲这长老有智慧，会当定定伫真侪问题中间伫咧做对的决策。请大家为小会牧师长老来祷告，让我们在这个会议当中对的事情来做对的决策。迄个对的决策会当互这间教会真侪问题，怎直直得到解决。对的决策可以让很多的问题得到解决。但决定了，谁人要去做？决定之后谁要去做？牧师你去做。牧师你去做。这教会上惊是，大家人开会了，怎拢散了，然后剩一个牧师。这个开会之后最害怕的，大家就是散开的，留给牧师。我要跟你讲这样哦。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。拜托哦，恁都要把恁的大囝献来做牧师哦。麻烦你们要把你们大儿子献给教会当牧师。这是圣经的要求哦。这是圣经的要求。献恁出手的果子。献你们出手的果子。献恁头前那是的精心头前拢爱。献你们的牲畜头生的。爱掠来教会。要人来教会献给上帝。烧祭，烧祭。咱即摆无牧师馆的当伫这个遮，众人来遮烤肉。也佫有一样，圣经也佫有一样是献你的头前的囝互上帝。献你的长子给上帝。所以早前若伫咧做牧师，拢是头前的囝。所以以前当牧师的都是长子。今仔日我毋知倒几个家庭有甲恁的大囝献出来。现在我不晓得多少的家庭有把你的长子献出来。所以大囝大孙上宝贝拢留咱们身边家己用。现在大儿子长孙都留在家里自己用。因为伫这个遮。各位在这里。小会决定的代志。小会决定的事情。长老带执事，大家人共同分配角色去完成。长老带着执事各自分配角色去执行去做。所以中执会是咧执行事工的单位。所以长执会是在执行事工的单位。小会伫咧做智慧性的、合意性的决策。小会在做智慧性、合意性的决策。中执会是咧分配工作甲任务去执行完成。长执会是在分担工作跟职务。那假使大家人开会了，拢散了，怎拢无代志？如果每次开完会大家都散开没有事做，然后大家人看着牧师一个，你睇阮开会了，但系你无去执行。每个人都看着牧师说：“我们开完会了，为什么你没有去执行？”你知影，咱有一寡教会为了长老头，对无？你知道很多教会有那个什么叫做长老头？你敢知？什么叫长老头？长老头拢是当妈咧管牧师的长老。都是在那边管牧师的长老。长老头定定拢无做代志。长老头常常没有在做事情。然后拢当妈咧管牧师。都在那边管牧师。迄是有够糟糕，有够罪恶。那是非常的糟糕与罪恶。感谢上帝，咱永和教会无长老头。感谢我们永福教会没有长老头。咱也阁会当学习，大家人三角来分配这个工。我们大家可以互相学习来分配这些工作。所以伫中执会内面，所以在长执会里面是咧执行的单位，是一个执行的单位。做了怎样？他做的如何？就是来会员大会报告。就是来会员大会报告。然后中执会嘛是互相伫遐咧报告迄部的事工，叫做事工报告会。长执就在那边互相报告他们单位的工作，那个叫长执事工报告会。今仔日等下咱要开会员大会。待会我们要开会员大会。对会员的中间选出执事来。对会员的当中选出执事。所以需要你用祈祷的心来参与这个选举。所以需要你用祷告的心来参与这个事工。愿上帝施恩祝福。愿上帝施恩祝福。当这问题拢解决了啦。当这些问题都解决了，大家人佫会当对的人伫咧做对的代志啦。对的人开始做对的事情。一个问题被转化，问题被转化，变做一个，伊毋是危机，伊已经变做一个契机去。
危机已经转为契机了，它不再是问题了。所以咱三甲用祈祷的心要来选对的人。所以我们用祷告的心来选对的人。然后咱望基督的福音会当通过咱全直直传。我们希望基督的福音透过我们可以不断的传出去，传到伫上帝的国度落实伫彰化。传到上帝的国度可以落实在彰化。咱三个来祈祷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愿主伫阮的中间。愿上帝在我们的当中成就你的国度。成就你的国度。愿主伫阮的中间。愿主在我们的当中决意更较相听。让我们决意更加的相爱。因为伫相听的内面，伫咧成就上帝的国。因为在相爱的当中，在成就上帝你的国。上帝啊，阮需要更较多的骹手。上帝，我们需要更多的人手。毋是干那爱伫一个名。不是要一个名而已。我是通过迄个名要来做更较水的工。我们是通过那个名要来做更美好的事工。可能有人咧想讲，我要做工，我毋免名。可能有人在想，我要做工，但是我不要名。但是事实背后有一寡问题。但是事实上背后有一些问题。背后真侪时阵，阮会发觉，阮若无迄个名，阮做什么工，阮的心嘛怪怪。我们发现，我们如果没有那个名，我们做什么事工，心里都觉得怪怪的。若无迄个正式的名，就无迄个托付。如果没有那个正式的名，就没有那个托付。真侪时阵，阮就因为安尼无名，所以阮就逃走去。所以很多时候，因为没有那个名，我们就逃跑了。伫事工、伫性质的中间，阮就逃走出去。在事工与性质当中，我们就逃跑了。上帝啊，恳求你，互阮成做一个有名有实的长执。上帝，恳求你帮助我们成为一个有名有实的长子，来兴旺你的国度，来兴旺你的国度，传扬基督的福音，传扬基督的福音。因为基督的福音就一个真要紧的目的。因为基督的福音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，在苦难的人群的中间，要做拯救的工。在苦难的人群当中，要做拯救的事工。我来祈祷感谢。我们这样祷告，感谢。奉耶稣基督的名。奉耶稣基督的名。阿门。阿门。咱来吟圣诗374首，听见救主出声在叫，什么人要去做工？田拢到时，丢也熟悉，什么人要去受当？救主真久就在叫你，伊报赏实在极大。啥人欢喜对主应讲？我伫遮找我。咱来吟第1节、第4节。第4节咱唱2摆，第1节、第4节、第4节，请起立。
请坐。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。要感谢上帝，互咱今仔日是咱教会用宗教改革纪念主日，伫咧为着咱教会伫咧做社会服务奉献的主日，所以伫周报遐有业咱你拄看到顶礼拜客服班的家长伫遮伫咧做见证。今日你有看到这个客服班，这个客服班的囡仔是下校感觉阮无法度通教，阮无骹手通教的囡仔，无拍算来到咱遮，咱甲教甲真好势，连家长所有拢惊讶。咱困求上，请起立。请坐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我来做较简单的报告吼。等下咱要选执事，咱要召开临时和会，所以特别是若是会员的，伫下骹已经公布会员的名册真久吼。你若是会员，请你毋通走哦嘿。顶次咱长老选举有一寡人想讲无问题，结果先走咱的选举到最后咱宣布出来。所以请兄姐咱会员的兄姐，请你的确爱留底。拄则有讲，咱教会伫咧做福音社会福音工作，真正是通欢喜的事。到即句为止，你若看第8页，来往下好无？迄个荧幕往下。第8页，周报第8页，你会当看见现在咱教会有对政府申请着规个方案伫咧进行。周报第8页，第一，咱有摕到教育部彰化市第2乐龄，过去咱教会是第2乐龄的执行单位，即马咱无咱放手了，所以即个第2乐龄是 YMCA 提起，然后咱正做 YMCA 拓点的点，所以咱有对 YMCA 遐摕到即个讲师费4万块，咱有对卫福部申请1条57万5。长照戏剧点，甲预防年老了、预防延迟失能的即个方案，咱伫咧执行。然后伫 YMCA， 咱也对遐申请1条，就是课照班。所以课照班咱有专任的老师伫遐，咱一年有摕到26万4千块，所以咱总共有迄个80几万。一年的方案伫遮伫咧执行，所以
咱的教会直直爱正做服务社会，基督的光通过教会照耀社会黑暗、冷淡需要的角落。愿每一个人，因为有基督的教会的关心陪伴，因的性命会变做搁较水吼。咱过来拜六，咱要开小会，请小会员第一讲书，这个礼拜刷了后，我要请所有的中级团契干部进去办公室登记。咱过来11月16、17，咱要伫台中开做一会，请所有的同工进去登记。若是伫教会内面专职的同工，你报名费你毋免交吼。伫咱的中间三体祈祷，萧汉朝兄弟已经伫拜四透早2点安息主怀。后礼拜拜六要伫台中会总场入幕火化的礼拜，12月初1，因为即中间咱中级同工爱去做聚会，过来爱选举，所以拜六就拢无法度，不过袂要紧，已经火化了。咱伫12月初1，咱才有要举行个别感恩礼拜吼。请兄弟三体祈祷。然后咱永暗这拜托兄弟生活对逐个人三甲来，永暗8点伫咱教会开始咧练迄个圣诞点灯百人合唱的歌曲。永暗8点总共会练3摆，请逐个人烧酒，好无？永暗8点逐个人三甲来。恁若捌其他的教会，我那拢甲其他教会逐个人烧酒。咱下晡3点伫台北济南教会，定定受咱邀请的李信仁团队，下晡要创立牧师做咱总会机构的牧师，伫遮甲伊祝福。伫咱的兄弟台岛的中间，也佫有2位是行主者，请为着行主者祈祷。伊即马也佫伫教学平房的中间，为着李水贤老师。愿上帝施恩祝福，一切拢会当顺利。OK， 咱即句咱来请，咱来吟一个诗，就要来进入临时小会。咱来吟510首。伫要吟即首诗以前，我有看到迄个规个朋友伫咱的中间，民学的爸爸迄个民学的爸爸，互阮看一下好无？久长20几年拢伫中国，辛苦吼，今仔日转来伫遮，伊咧问讲牧师，我当时会当随礼，我什么时候可以洗礼安尼啦？看到我的儿子洗礼了，我怎么比他还慢呢？OK， 好，谢谢你我们就来安排吧，明年度，希望你再回来度假的时候，事先让我们来协调。OK， 要够新的朋友不？还有没有新的朋友在这里？我们这里这2位是不是新朋友？是不是？是新朋友吗？好，我们的这4位来，请站立一下我们欢迎你们永福教会就在这里，博越OK 我教会就在这里，是我们大家心灵的家期待常常有机会相见好，来，咱来吟这个510首。请咱起立。阮困做工无险落苦，欢喜来做天父工行，这是我主所行的路，路不应该对准。咱吟到第20就好，咱吟到
到第20就好。困困做工，着趁机会，日时快过，暗时未到，救人的工真难来做，专心伫伊才有功效。请坐，咱三个来祈祷。悲上帝，感谢你让我们有这样的机会，通过选举，我们要己眷，有信仰，有一份愿意服侍上帝、服侍人心的。他用聪明智慧，他用信仰的实践，甲阮三个同工，要通过阮的服务甲听痛，互上帝的教会甲处会当哪来哪好哪温暖哪有啥听，哪互人看见，阮真正是耶稣基督的肢体甲学生。上帝啊，感谢你有机会服侍人是恩典，宁可我们是要服侍人的，而不是要被服侍的；宁可我们是身体健壮的一位，有能力、有机会来服务遐个需要服务的。每一个拢是上帝的囝儿，每一个人的存在，在这个家，每一个人都有功用，每一个人都在服侍。感谢你，让我们今天有这样的选举，恳求你与我们同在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OK， 咱来请书记来进行选举的事。咱今仔日需要真多的工作人员来帮忙